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汤圆。今天我穿的这件衣服，确切的来说是一款汉元素的连衣裙。然后我今天主要是给大家带来一双这个鞋子的试穿。首先我搭配了这个银色的指甲油，就是脚部的美甲。这个鞋子是36码的一个高跟凉鞋，然后配汉服这种长点的裙子的话，我觉得特别的适合。现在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细节，是透明鞋底的，就这两年特别流行的一个元素。这个是已经涂好的效果，试穿看一下吧。为你唱这首歌，没有什么风格，它仅仅代表着我想给你快乐，为你解冻冰河，为你做一只扑火的飞蛾，没有什么事情是不值得。为你唱这首歌，没有什么风格，它仅仅代表着我希望你快乐，为你辗转反侧，为你放弃世界永恒。